无处落脚的情感。我真的不懂他什么。他现在不是你老婆，是我未婚妻。难以修复的隔阂。你不会撒谎就别撒，你是不是见他说？你老公跟我说呀，他跟立夏马上就要结婚了。生活的压力下，充满无言的结局。别碰我，妈，我也能挣，挣的不比你少。挣。普法栏目剧《一冬如雪》第三篇章《玉龙与涂山》第三集正在播出。这个穷山沟里边，我就不相信我们出去赚不了钱。工头看上了我，他缠着我不放。一个人在外边真的太难熬了。我喜欢你。没有，两口子分得太久太远，始终不太好。我以前没怎么关心你，我对不起你，连我最亲近的人都变得那么陌生。我做错了，能不能回来弥补？看普法故事，品百味人生。这里是普法栏目剧，我是主持人王小磊。我们今天继续为您带来《一冬无雪》的第三个篇章《玉龙与涂山》的故事。大致前面的剧情呢，我们要来回顾一下。玉龙和涂山是两口子，然后呢，他们进城打工。那后来呢，他们的儿子石头进城寻找自己的父母，结果呢，看到了一个令他非常气愤的事情，就是他的父亲和立夏在一起。于是他就出走了。那这个事儿呢，也让这个涂山的结发妻子玉荣就了解到了丈夫现在的这个生活状况。面对着丈夫的背叛，玉荣非常的接受不了，满心的委屈心酸啊。现在玉荣和涂山都因为孩子的下落不明而焦虑，他们也都试图呢希望能够回到过去，但是情感上的隔阂呢已经存在了。孩子不知所处，偌大的城市，两个人能不能找到孩子？那么在寻找孩子的过程当中，两个人是不是能够修复之前已经有些裂痕的情感？对于他们两个人来讲，现在都在迷茫，也在挣扎。小佳，哎，英姐，你醒了，医生说你太累了，需要休息。我不能躺着。石头还没找到，餐馆的水也冻。哎呀，你躺下吧，这身体养不好，什么事都别想办。小佳，我这几天整晚整晚都睡不着觉，我一直在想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事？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你别想了，先把身体养好再说吧，啊！富山虽然说和那个女人分开了，但是我看得出来，他心里一直有她。现在，只要一想到他们两个眼神对视的那个样子，我太难受了。玉荣姐，这涂山哥既然知道错了也已经回来了，你就别老揪着不放了。男人在外面逢场作戏，只要他心里面顾着家的就没有错到底，你这样老揪着不放，到时候涂山哥心一凉，反倒被外面的人弄假成真，那个时候你后悔都来不及。你也是这么想的？因为我曾经遇到的
才是真正的渣男。哎，小佳。什么渣男？谁是渣男？啊，你快帮我看看这东西，关于给我撤，太挤了，把这东西啊都给压成渣了。太挤了，你就坐下一班嘛。再挤啊，我也挤不成那个什么渣男。啊，玉玉姐没事了吧？啊，我给你洗水果去啊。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没多久。雪冰是个好男人。我在男女问题上一向很随便，总觉得自己年轻，有资本可以挥霍，到头来吃尽了苦头，不敢了。但却开始怀疑自己身边的人。多亏了你跟雪冰帮我过了那个坎儿，薛冰对我挺好的，有几个人会在我犯错的时候仍然对我好，在我做了那么多错误的事情之后仍然是我善良，就算我是个坏人，我也会因为他说我的这句善良而愿意做一个好人。没事儿，就是没休息好，刚刚躺了一会儿好多了。你平时也别太拼了，身体要紧。我知道。石头那边，我每天放工了，都会一条街一条街的找，早晚会找到的，不用太担心。还有，我真的没有再跟他联系，那天是因为他看见石头了，才给我打的电话。我只想问你，你心里还有我，还有我们这个家吗？有，一直都有。这段时间我一边找石头，一边就在想，没进城之前，我们一家人天天在一起，拌拌嘴呀，训训孩子，过得都挺高兴的。可是现在，你还怪我吗？怪我逼你进城打工？没有，我只是在想过去的好。走吧，送你回去。走走走走走，哎，就这儿，走。看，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大哥，脾气大，拿呀！在加班，我真在加班呢，不信你来办公室看一下。你们谁呀？
小偷！来人，抓小偷！抓小偷！玉荣，这次下班呢，就赶紧回家休息。你也累了一天了，马上就弄完了。来，我帮你。喂，什么？被抓了？在哪儿？怎么了？石头，谢谢谢谢。这有石头的消息了，说石头被抓了，说什么加入了一个盗窃团伙。那你还愣着干嘛呀？我开车送你去，走。石头，妈，石头，妈，傻孩子，傻孩子。请问你们谁是丁石头的家长？我是。哦，请跟我来。哎，请坐。哎，是这样的，因为丁石头呢未满14多岁，在法律上我们可以不追究他的刑事责任。这是被盗物品的清单，据他们交代，这些物品已经被变卖了，你们作为他的监护人，必须赔偿受害者相应的损失，你看一下。赔，我赔，我赔。玉荣啊，你们等我一会儿，我开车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我们一家三口想走一走，说说话。豪哥，就不给你添麻烦了，谢谢你了。那先走了。操碎了心，别这样啊！石头，你现在回来了，以后我们一家人再也不分开了，好吧？你还会去找他吗？好了，石头，别说了，只要你平安回来就好了，其他的别想了，走，回家。你别老往城里跑了，坐呀，姑妈，来坐。您说这路这么远，您的身体也不太好，这万一路上要是出了什么事儿，怎么办呀？来，姑妈，喝水。你总是没个信儿，打个电话，总是说几句就挂了，我也不知道你过得好不好。所以啊，就过来看看你。您看我现在不是挺好的吗？哦，对，潘胜还在给你写信呢，一周一封。妈的，我让你回家找你爸要钱，三天了，一毛钱都没要回来。我是不是该让你长点记性啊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不提他了。他好像是快要出来了吧？他要是出来了，肯定会来找你的。我有点担心。
事儿。我跟他不都离婚了吗？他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立夏，有人说你跟一个有老婆有儿子的男人同居，后来那老婆找上门来了，你才搬出来的，他们说的是真的吗？哎呦，立夏呀，立夏，你是不是被潘胜气急了才这样的？你和潘胜离婚我没意见，可你刚出了虎穴又入狼窝，那个有夫之妇能给你什么呀？我不图他什么。你不图他什么？那你我一个人太难了，工作的时候我还可以跟客人说话，天门一关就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我有时候自己跟自己说话都能说出事儿来，还把自己给吓一跳呢。出来打工挣钱，再苦再累一咬牙就挺过去了。唯有那死一般的安静真的是扛不过去。你不会明白的，姑妈，可怜的闺女，啊，来石头，先喝点水。你怎么了？我首先你先拿着用，以后方便联系。看到什么的，你就跟你说好了，也不会怕忘了。什么破玩意？你说什么？破玩意？这是你妈辛辛苦苦打工挣来的，不像你们是受到别人抱着去偷。我告诉你，我跟你妈这好几个月，成天不吃不喝，就为了找你。现在好不容易把你找回来了，一句重话都不敢说，就是怕你跑。你倒好，钱这个钱那个，你要那么喜欢当贼，我跟你妈就不给花钱把你弄出来，就让你在里边待着，我看你还闲是吧？你说什么呢？你少说两句，你从来都不管我，直接上来骂我，你就怨我不管，还不是为了挣那几个破钱养小老婆？告诉你，我也能挣，挣的不比你少。挣！你干什么呀你？你干嘛给孩子发那么大脾气？你要动手？他受的委屈还不够吗？先睡吧。他又不是看见你跟那个女人在一起，他能去做那些事情吗？干嘛？石头，那些事儿是爸做错了。你和你妈要骂我，要怨我，我不会有半句抱怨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你不能走错路啊。
这走错一步，以后再想回头可就难了。一个人有多大的劲儿，就干多大的事儿。伸手到人家包里偷东西，那是下三滥的勾当。我希望你能明白这个道理。是到里面睡吧，石头看见我们这样分开睡，可能又不高兴了。算了，我还是睡老周那吧。过几天我抽空再把他送回去。干嘛那么着急把他送回去啊？他不就是因为见不到我们，心里憋屈才会做那些事情的吗？先让他在这住一段时间吧。石头，妈，你们是不是要离婚？瞎说，我和你爸在商量，这几天带你去城里玩。妈，我不想在这里了，我们回去好吗？石头，我和你爸出来是挣钱的，妈还指望你以后能有个好出息。这不挣钱，我们怎么生活呢？你们几个月都不回家，我只能在电话里听听你们的声音。我不想爸爸在外面找小老婆，我也更不想去偷别人的东西，我什么都不想要。我和九哥一起偷钱，就是想到时候赚了钱，我们能够一起回去。在里面表现特别好，减刑了，提前释放了。我跟你写过信，跟你说过的，你没有收到。我这一出来就到处在找你，然后家里他们都说你进城打工来了。找了一个多星期，我才找到这个地方。我赶时间，我要上班。六，我陪你，我等着你。丽夏姐，站了这么久了，喝口水吧。啊，谢谢啊。你的前夫三天都没来了。没来好啊。我八卦一下，你跟他为啥离婚啊？是不是他在外面有女人，让你捉奸在床，不肯原谅他呀？是不是呀？他赌钱，把家里的钱都输完了，为了逼我爸给他还赌债，他就在家打我，后来贩卖假药才给抓了，我们就离婚了。前段时间刚出来。那他怎么还有脸来找你啊？也许他觉得我是他唯一的亲人吧，他是个孤儿。要不要我找几个哥们揍他一顿？妈，不要算我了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自己的事儿我有分寸的哈。那好吧。我曹操曹操都到了。立夏，我请你吃饭好不好？我知道有一家店生意特别不错，味道好。你别自欺欺人了。
我跟你说过很多次，我们不可能的。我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你相信我一次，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重新把你追回来行不行？我心里有人了。谁啊？你没必要知道。你骗我是不是？啊？这段时间你身边什么时候有过其他男人？你以为谁都像你那么闲啊？我们都要打工挣钱的。李佳，我跟以前不一样了，真的。我也没要求你马上答应我就要复婚，我只要天天能看见你，我就知足了。我不逼你，咱们慢慢来，好不好？慢慢来。不好。我跟你说了，不可能的。心里真有人吗？真有。我不信，我不信。你有本事，你把他带到我面前来，让我亲眼看了。要真那样的话，我就信。我离你远远的，从此以后我不再打扰你。你说好算话。我说话算话。舒太，嗯，别冷掉地上啊。喂。现在，啊，好，谁给你来电话呀？先生问你。嗯，把周周打来，以前工地上有个工人摔伤了，叫我一会儿去看看。没事，多吃点肉。李善，不好意思，找你帮这种忙。他没把你怎么样吧？他出狱以后就一直缠着我，每天在我上班的地方接我下班，一路上又跟着我。他说要跟我复婚。跟他说，我心里有别人了。我实在是不认识其他人，所以才给你打的电话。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让他以后别缠着我。丽莎，你老是这么一个人也不是办法。早晚都得找伴儿。我知道。介绍一下，丁福山，我们下个月准备结婚了。时候在一起，我们在一起很长时间了。我听立夏说起过你，既然你们已经离婚了，那请你以后有事没事别往他这儿跑。滚蛋！我怎么跟我老婆说？
不是找你插嘴吗？她现在不是你老婆，是我未婚妻。未婚妻？未婚妻还没结婚是吧？啊？那你现在这样耍流氓，我打死你信不信？哎，等一下，你要看人，我带给你看了。我希望你遵守自己的承诺，以后别再来找我。如果你再无理取闹，我会报警的。福山，我们走。谢谢你。他不会再来找你吧？要不我送你回去。不用不用，你赶快回家吧。那你自己注意安全，有什么事儿给我打电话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你工友伤得怎么样？谁受伤了？你不会撒谎就别撒，你是不是见他去了？我是去看工友了，还好伤得不重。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带石头去餐馆。让石头跟着我吧，他跟着你去影响你上班。你应该等我们走了再去，这样你也不用撒谎了。走，石头。爸，你是不是又去找那个女人了？这还一个家呢啊！儿子都这么大了，立夏知道吗？排长，换个。哎，怕什么呀？啊！我看你长得也不咋地呀，啊！你说也没钱，是不是？为啥两个女人这么死心塌地的跟着你，图个啥？刘哥，你先带石头走。你谁呀？我是立夏老公。哎，不是，你放心啊，我不是什么坏人啊，我就是看不得你们这种被骗了还蒙在鼓里的人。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他不是立夏老公。好，好，好，我不是啊，立夏是我前妻，行了吗？啊，是，你老公跟我说呀，他跟立夏马上就要结婚了。啊！但是立夏找到幸福了，有归宿了，我得祝福他，我不能缠着他，是。但是我就纳闷了啊，你说这俩人一块走着走着就分开了，啊，都要结婚的人了，为什么不住在一起啊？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跟着过来了，得亏我跟过来了，哦，我才知道他这儿还有一个家，而且儿子都这么大了。哼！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不是，玉荣，我等会儿跟你解释好吗？既然你已经决定跟我离婚了，我们之间还有什么好说的？走，石头。玉荣，玉荣。你他妈胡说八道！胡说八道！是。爸爸，我告诉你，爸爸，爸爸，算了，没事，爸爸，好好说，好好说。你好好说，放开我！别打了！你放开我！我告诉你啊，你以后敢再去骚扰丽莎，老他妈撕了你信不信？
说吧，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你都公开说要跟吴丽夏结婚了，你总得跟我先离了，你才能结吧？把离婚协议书准备好了。今天那个人叫潘胜，是丽夏的前夫，刚从牢里边放出来没多久，他一直缠着丽夏，想要跟她复婚。丽夏是想让我冒充一下她的未婚夫，摆脱潘胜的纠缠。行了，你那些鸡零狗碎的事情我没兴趣听。你要是心里没他的话，怎么他的电话一打来你就跑去见他？心里要是放不下他的话，咱俩就好说好散。你不要为了瞒我编故事给我听。我瞒着你是不想让你担心，丽夏就是让我去帮个忙，她那个前夫真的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也好不到哪儿去，知道是我对不起你，可我真的不希望咱们这个家就这么散了。过了这么久，要我问你，你才肯说对不起我这四个字。其实你心里觉得对不起的那个人是他吧？我承认这件事是我做错了，我希望你能够原谅我，咱们一家人好好的过日子，我以后保证再也不犯错了。我知道一时半会儿你也不可能原谅我，有件事我想了很久，我想合适的回去，我是说我不想在城里打工了。为什么？发生了这么多事，我不想在城里待了，我回乡下去干不会比在城里打工差。如果非要比较，无非就是听起来没有在城里打工那么张扬。你是不是也觉得我到城里来打工是为了农村的人民？是，我承认我当初有这样的想法，其实在农村过一辈子也不是不好，可是我不想这样。我一把年纪了，我什么世面都没见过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玉芳，咱们一家三口回去吧，把以前的事都给忘了，咱们好好的过日子。你这样一走了之算什么？你能不能痛快的、干脆的给个痛快话？这婚到底是离还是不离？玉荣，我必须得回去，要是不回去石头就毁了。我也一起回了，
丽莎。啊，回去好，回去对一家人的好。刘旺，我有客人，不说了，里面请。这集当中我们遇到了一些法律点，这九哥带石头几个人啊入室行窃呀，到办公室里，幸亏被职员发现，这个盗窃未遂，但是他们的这个行为已经属于盗窃罪了。刑法第264条规定盗窃罪，我们说了很多次了啊，大家要知道这个罪名一旦成立啊，起刑就是3年啊，如果根据他的数额和情节的不同，可以处3到10年，10年以上甚至无期徒刑。还有一点，在这期节目当中我们要格外强调，就是盗窃罪的刑事责任的年龄呢是14周岁，因为石头还没有满14周岁，所以在法律上可以不追究石头的刑事责任，但是作为石头的监护人，就是他爹他妈玉荣跟福山，必须对公司财务进行相应的赔偿。还有呢，潘胜和丁福山斗殴的行为属于寻衅滋事，根据《治安管理处罚法》第26条的规定，应该处5到10日的拘留，并处500元以下的罚款。另外呢，根据相关的规定，情节较重的处10日以上、15日以下的拘留，并且呢，可以处1000元以下的罚款。回到故事当中，得知了丁福山回老家的消息，立夏难掩自己内心的这个痛苦，失声痛哭啊，也回想到了过去曾经在一起的种种吧，一下子呢，他又觉得好像。那种幸福的东西突然就失去了，体会到自己对福山是充满难以割舍的情感的。可是呢，福山做出了他自己的决定，他已经走了，所以呢，这个立夏是擦干眼泪，觉得还是要开始自己的新生活。另外，出狱之后的潘胜一直都在执着地追求立夏，希望立夏能够回心转意，破镜重圆。那么立夏能不能接受他？另外一边，玉荣并不知道自己和福山的感情之路经历了那么多波折之后，还真的能不能回到像过去一样的从前。可以说现在玉荣和立夏呢都处在纠结当中，那么接下来他们会怎么做呢？所以请您明天要继续关注我们的第4篇章，看普法故事，品百味人生，我是王小磊。